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嘎。我今天来到基隆市的七堵区，这里的江子寮山步道。这条步道全长1670公尺，这里算是半山腰，海拔高度是443，要走到山顶山脚点的海拔高度是729，总共爬升286公尺。好，出发啦。这里有免费的停车场，步道入口就在停车场的旁边。走上来会经过另一个停车场。步道登山口在泰安产业道路的终点，这里有免费停车场，还有流动厕所可以使用。爱心登山杖用完要放回去，旁边有一处还在施工中。据说步道有2400个阶梯，好，走吧。在这个季节，在步道上可以看到很多蝴蝶。步道的坡度不会很陡，算是蛮好走的。里程碑上面除了标示距离，还有 GPS 的坐标。还有657阶就可以到山顶了，越接近山顶坡度就越陡了。已经看到山顶的观景台了。江子寮山三等三角点，编号1047号，海拔729公尺。从这里可以看到基隆屿、基隆市区、七堵、汐止，还有101大楼。从山顶还可以往江子寮古道或是中窑间。我从登山口
走到山顶，在边走边拍、走走停停的情况下，花了55分钟。山顶有四座木座的观景台，拥有360度的视野，展望良好，风景非常棒。好，现在要下山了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您的收看，喜欢的话欢迎按赞、分享和订阅哦，我们下集再见，拜拜。Thank you.